I need a moment. Yeah, I'm in a little bit over my head. So can't we slow it down? Maybe we shouldn't get into this again. Cause we're way too drunk to be making these decisions, babe. I know you know where this is going. We've been here way too many. 你为啥走开？因为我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现在呢，我们准备出去吃一个晚饭。好久没有扎这叫啥？双马尾，不叫拳击辫。腾哥他知道我拳击辫。之前留长头发的时候，夏天有的时候就蛮喜欢这样子编起来。没有想到我短头发居然还可以这么粗编出来，我真的是很佩服我的发量。今天腾哥说我看着特别的显小。Some time to rest and digest my day. Now emotions are dying through technological screens I hate to see. 这里面有荔枝、猪肉。包荔枝，好吃吗？荔枝好。这也太猛了吧！就是香的，香多香的，像烟熏过的。这家真的绝了！现在吃的很开心，有没有？吃好喝好。这人谁啊？我都不认识。现在好多小鲜肉我都不认识。我也不认识，因为我不太关注。哦，看着好吓人啊！也不戳你、啊。是贴到我的牙上吗？但是其实啊，就是主要是你不能刷那个。Manner 他们最近和野兽派这个合作也太可爱了吧！哈哈，熊猫儿，还是一样的拿铁，但是杯子变了以后就过分可爱了。咱们是让我看一下，我们是开心麻花的那种。开心麻花，腾哥的吗？这个。开心麻花的那种。
让我听到你的尖叫声好吗？这就是星星的路上，这就是星星的路上，绚烂。我们回家啦！哇，今天这个云也太美了吧！而且云超快，我天呐，天兵天将要下来了，同志们！快溜啊！这两天这个云呀，实在是太好看了，都是这种坨坨云，而且你感觉它这个云很有层次感，有没有？但是我朋友跟我讲说，这个就是台风前的云，就是这样子。彻底歪了，同志们！妈耶！所以这种它是不能放到那个哪吗？洗碗机里吗？这个它也歪了！我的天呐，我震惊了！你看这个。就是完全不行哎！这几个收纳是之前腾哥给家里买的，我要跟大家先来吐槽一下它。首先第一点，就这个收纳盒特别占冰箱的地方，而且呢，就是每次装不了什么东西。最关键的就是你把东西放进来以后，你就会忘记这里面到底有啥，所以你这个菜反而会更容易坏。然后第二点就是，我觉得这种就是冰箱的收纳，在我看来就有点脱裤子放屁。就是其实很多时候你在超市买的东西，它都是直接给你放到一个那种保鲜袋里啊，或者那种小盒子里面，本来密闭性就很好。然后腾哥每次回来以后要先把外面那个袋子取掉，然后再放到这个盒子里面，我觉得就是很麻烦的一件事情。反正我一直以来就很吐槽它。腾哥正在消糖，我们来采访一下当事人对于我对他控诉的一些想法吧。如果上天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还会买那个冰箱收纳吗？会啊，冰箱收纳是很需要的。那您觉得只不过那一款不太好，这我承认。而且你觉不觉得你买的那个真的就是特别的浪费空间，比较大的菜是放不进去的，而且菜放进去后真的就看不见了。人家那个是让你就是把菜应该是先切一下的。你切过吗？没有啊，这个我给你买回来是让你切的呀。那你觉得以后你还会再买冰箱收纳吗？我都想好了，真的不买这个了，买那个抽屉款。抽屉款就是你一拉出来往里一扔就好，然后透明的抽屉款。不要那么多收纳。我觉得冰箱就是你把东西正常的码进去，码整齐就很好了。给大家现在看一下，你看现在的话，就我们家这个冰箱真的特别的小，会把所有的水果呢放到这一层，然后这层还是水果，然后上面这一层呢，我就是会放一点蔬菜呀、牛奶呀这些东西都放进来，然后两边呢放一些调料盒啥的。其实这样子你一打开就是特别的一目了然，你知道你有什么菜，对吧？我觉得真的挺好的。像之前这块全部都是那个收纳盒，然后你要把这些东西全部放到收纳盒，就真的很不方便。当然，我觉得像这种就是鸡蛋盒的收纳呀，或者是一些放面条的收纳，还是挺有必要的。但是装菜的收纳真的没必要。你看，你包括买这种菠菜什么的，它都已经给你这样子放好了，不香吗？不香吗？我的夏日快乐源泉就是冰淇淋，冰淇淋，冰淇淋，冰淇淋。我的相机终于到了，这是我人生第3个G7X Mark II，就用来用去还是觉得这个录 vlog 是最方便的。
我的第一个 G7X 是就最后用坏了，因为用的太多，然后后来就是对焦很难对上。然后第二个 G7X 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去乐山玩的时候，然后在成都给丢了。所以上一期乐山的视频，其实我自己是觉得不是很满意，因为有特别多的素材，还有一些其他吃过的餐厅都没有放到里面。就吃一堑长一智吧，以后出去玩。尤其是坐车的时候，因为大家在外面玩，有的时候经常会坐一些公共交通，不管是你打车啊，或者坐地铁、搭公交什么的，一定要记着把相机带着。当然，这次我觉得出去丢的一个很大原因，是因为我们带了2台相机，然后就有点就是顾此失彼了。然后这是我的第3台 G7X Mark II。其实我当时在选到底是2代还是3代的时候，有查挺多资料的。哎呦，这个。然后我有一些朋友，他们是买过2代，也买过3代，但是买过3代的人都很后悔，因为3代的对焦还有颜色好像都没有2代用起来这么顺。但是2代现在官方已经停产了，然后我这是在淘宝上面找了一个卖家买的。我今年的一大任务吧，或者说一大目标，就是真的是不要再丢任何东西了。我自己也很崩溃，我丢东西以后我都不太敢跟大家讲，就怕大家说天哪又丢东西，就知道你肯定要丢。哎，这真的是我自己也很无奈。同志们，大家一起监督我好吗？如果我下次再丢东西的话，大家就在弹幕里疯狂的敲打我 ，OK？ 你有没有看到这块？我简直要被倩倩笑死了。她前段时间来我家，本来这个小猪猪它是被这个狗狗给驮着的，然后嘞他走了以后，我发现他就让这个猪猪和狗狗这样子2个人相亲相爱的在一起。然后我现在刚把衣服换好，准备和胖丁一起出去吃一个晚饭。本来约的是4个人一块吃饭，但今天就是腾哥去公司上班，然后他上完班回来以后呢，还要开会。就腾哥最近比较忙，要连着开3天的晚上的会，所以还蛮辛苦的。所以今天就是 Girls Night， 就只有2个女生去吃饭，但是莫名的觉得有点就是对不起腾哥。我跟他讲，就是我每一次啊，就是我如果跟朋友出去吃饭不带腾哥的话，我都特别愧疚感，就觉得他一个人在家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把自己照顾好。虽然说腾哥我觉得他照顾自己能力比我照顾自己的能力要强，但是就每次如果我一个人去吃饭，而且如果是吃的比较好吃的话，我就觉得他太可怜了。但是没办法，他这2天真的是太忙了，所以我就带大家还有跟胖丁一起去吃饭吧，走吧。I know, as we shared all hours, from the morning till the day was through, we're entangled from the way we grew, yes, I know, it's not easy, there's no need to pretend that it goes easily. 哇，你在这个相机里面超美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风好大。
依然是非常的经典，而且没想到在这首歌的演唱过程当中，不管是 Hello， 我跟大家 say hi， 大家周末好。今天本来预报的是要下台风，刮台风下大雨，所以我跟腾哥本来就准备今天一天都不出门了，但是好像就是早上下了一下，然后就对雷阵雨。对，所以我刚才看一下天气预报，好像今天晚上10点钟以后才会下雨。我们俩现在准备出去Nitori买一点，就是家里面用的那种家居品。我们之前把一个冷泡茶的茶壶给打碎了。是谁呀？你。对。现在准备去换一个。今天在家感觉就是看鸿星尔克的直播，都买不到东西。我想买鞋，全部都卖光。我看现在都在卖羽绒马甲什么的，然后再稍有点早现在。然后就看了一些国货的直播，然后看了一下北京奥运会的开幕式，因为今天就是东京奥运会已经正式开始了嘛。昨晚上，北京真的是牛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准备出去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跟大家讲，我觉得我真的是，我以后真的是能不接睫毛，我就再也不接睫毛了。我这次也是因为很久没有接，那天去做指甲的时候就没忍住。我前2天这块长特别疼的那种疖子，90%吧都是因为接了睫毛，因为我之前从来没有出现那样子的情况。再上一次出现那种小疖子也是因为就是接了睫毛，然后这一块这2天有点肿，看到了吗？我不知道有没有小伙伴跟我一样，就是一接睫毛眼睛是比较容易出现问题的。肯定的呀，你接过？胶水啊。对，我也觉得可能是胶水这东西，万一要过敏了，不就不好了？Go. Yeah, I need a moment. Yeah, I'm in a little bit over my head. So can't we slow it down? Maybe we shouldn't get into this again. 你这哪种？直接放了。哇，这个好贵，这49块钱，这个才9块钱。这14呀？这14，这底下是49，我决定要19的。那没有这个好吗？我觉得没什么差，只是因为这个是钢的，所以它贵。是吗？对，你摸一下这个沉很多，但我觉得我们现在租房可折叠物价，然后这是40，你看尺寸，这尺寸是多少？这也是最33.5乘以24，这个太贵了，不要它。对，性价比不行。就一个就行了吧。All I ever wanna think about, yeah, will always be the one I come back to. No matter how many times I let you down, over and over, over and over. Yeah. Gotta find somebody. 我觉得咱们最好把东西再捋一遍，看有没有买多。我们很容易买多，也还好，就5件。对啊，没什么东西。我们现在是一个节省波纹，走吧。是不浪费啊。可以可以。出趟门还买了个包。我想这袋子长得真的是不错，而且质量也很好，而且是可循环利用的，真不错。你在干嘛？我在摆 pose 啊，没看出来吗？白痴！走吧走吧，真的很好看，真的。Let's go， 这边，啾！这云真的好快啊！真的。我们现在准备去吃一家台湾卤肉饭，那家卤肉饭我想吃超级久，因为他家不能送外卖，然后平时的话，他家不能送外卖，然后平时的话又觉得专门出来吃一趟又比较麻烦，然后我刚才搜了一下，哎，正好在这个附近，在我们回家的路上，所以准备过去吃一下，哈哈哈哈，要吃肉了。
双拼凉菜，一个莴笋，是叫莴笋吧？笋。然后这个是杏鲍菇啊，杏鲍菇其实也是一种肉，是吗？当然不是了，肉味儿，就是它那个口感，我觉得还是蛮好吃的，香得很。你把它怼近点儿。腾哥让我怼近一点。这个是猪蹄卤肉双拼饭，哇，还是这个相机它的这个看着高清一些哦，是不是？太好了，来吧，赶紧。我好爱猪啊！哦，我的天呐，好不习惯！你看一下这个，好高清啊！而且这个颜色，我的天嘞，真不错啊！我需要一个勺。我想要吃勺，不是吃勺，我需要一个勺。这个肉你看一下它有多烂，简直就是绝子！哇塞，我真的是疯了！姐妹们，我先吃为敬了。So good， 好好吃，香得很，好好吃有没有？这个声音，风拍的，真的。大家看一下，刚才在尼托瑞买的一些家居品，他们家我真的觉得还挺好的，东西质量不错，而且长得也蛮美。这个是腾哥看上的一个凉水壶，对，冷泡壶也可以。对，因为这个的好处就是。它不是那种叫啥来着？不是玻璃的。上次那个玻璃的就给碎掉了。Someone。I don't know someone。然后它这个是这样的，这边呢是这样子，然后它是可以完全躺平了放在冰箱里的，对，所以还不错。它应该上面这个盖儿是不是也可以打开啊？这个也可以。对，看到了吧？啊，就是正常这么倒就好。对，那个真厉害。然后买了一个钵，这个好处啊，首先它后面这一块是有这个磨砂面的，所以说如果大家拌菜啊，或者有的时候调肉啊那种，在里面抓吧和面啥的，它都不会说就是晃来晃去的，这个还挺好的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些刻度呀啥的，这个是我买的洗碗布子，这洗碗布总共有5个。那不是洗碗布。不是吗？抹布啊，厨房清洁布，说错了。擦桌子。抹布，摸阿妈，不叫摸阿妈。抹布，差不多。这个是一个就是调料碗，有的时候吃饺子呀啥的可以用这个。对，蘸料。然后还买了一个这个，因为我们家现在就是杯子比较多，然后呢，它是可以无限往上叠的。我们今天只买了一个，看一下够不够用。如果不够用的话，可以再买一个。哎呦，这个很好放哎，直接这样子，挺好的啊，是不是？物美价廉。物美价廉，真是物美价廉。然后这个。是专门洗杯子的，因为我买的有一些杯子是不能放洗碗机里面的。今天总共是花了142块钱，我记个账。保存。我跟腾哥这个月开始记账了，因为我们就想看一下我们每个月固定支出大概在多少，然后心里面就是对于钱比较有谱一点。因为我们搬到上海以后，其实没有，咱们从来没有算过账，没有，从来没有啊。在美国之前有段时间，我就说啊我要算账什么的，然后不是坚持下去，就是好像算了没2天就没有再坚持了。但我们这个月的所有账都已经记下来了，而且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用的，叫随手记。反正我觉得现在。就年龄也到了吧。其实，反正我觉得大家在日常生活中也是可以来记录一下，然后这也是一种理财，因为你只有记录，你才知道自己花了多少钱。然后我觉得还有一点比较好的就是，比如我最近我已经知道我花了多少钱了以后，
我在买东西的时候，我就可能会稍微克制一下，也会在某种程度上降低你的一些消费欲，还有花钱的欲望。你可以把你的壁纸给大家推荐一下。壁纸刚才不是哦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减少你的物欲吗？穷还乱花钱，这个真的是。这个我觉得每次想买东西前，因为大家现在都是扫码嘛，所以你可以先看一下这个，然后就考虑一下自己是否真的需要买这个东西。反正这个月的主题呢，就是去理财，然后把日子稍微精打细算一些，你说对不对？对，非常好。然后先把这个放上去，把杯子也搞一搞。差不多就先这样子摆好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还有一些杯子在洗碗机里面。目前这个的话呢，我们是把不太常用的杯子全放到第一层还有第二层的最里面，然后常用的杯子呢就是往外这样子放，这样一下子感觉空间多了很多。对啊，又可以买杯子。